来看这位大陆观光客，算盘还打得真精，他到台湾观光兼打工。他拿着这个白文鸟呢，在路上帮人算命卜卦。不过民众觉得很奇怪，不管问他是什么，白文鸟雕的都是同一根签。民众觉得受骗了，向警方检举，于是这名男子被移送了移民署侦办。而这也是开放陆客自由行以来的第一个例子。聪明的白文鸟雕出鼠疫的答案，一般说的鸟卦就是用这种方式为民众指点迷津。但是有一名47岁的大陆籍男子，这个月9号以观光自由行的名义入境高雄，并在高雄花了200元买了文鸟，并在12号的时候来到花莲沿街为人算命卜起卦来。他哦拿钱不老实，他一先给你引诱说啊这个算命很便宜，只有30块、50块、100块人民币三种这样子，然后他算完之后，他用他的鸟一雕600块人民币。一名服饰店业者让这名自称是命理师的男子卜卦，算完之后却表示白文鸟抽到签王必须加价，但是抽来抽去这只白文鸟总是选到同样的牌，让他觉得受骗上当。你让我身上看嘛，就一直有点就是勾假。这名大陆籍男子帮人卜卦在台湾非法打工，受害者报警检举，警方依违反两岸关系条例就业服务法送移民署，也让此案例成为自由行开放以来第一个以自由行来台名义非法打工被逮的例子。中央新闻廖威林、曾以晴花莲采访报道。